你在骑车或走路的时候，有曾经遇过违规停车、被迫闪避绕道，差点出意外吗？根据之前的调查，违规停车是大家认为台湾前3大严重的交通问题之一。而台湾的违停乱象为何会那么的失控？真的有解方吗？今天就让我们一起来聊聊违规停车吧。Hello， 大家好，我是志祺。不久之前，政府修改了交通检举的规定，从今年的4月底开始，民众不能够再检举红线、斑马线、人行道上面的违规停车，只能够通知警方，由警方到场处理。不少人担心法案通过之后，违停的歪风将一发不可收拾，而台湾即将进入大违停时代。修法之前，违规停车已经是台湾交通最主要的乱象之一，而修法之后，大家更加的担忧违停的乱象将会变本加厉。而今天我们会来看一看是哪些可能的原因让台湾变成了违停地狱，而目前政府有什么样的对策？违停问题真的有解方吗？开始之前，先让我们进一段工商服务时间。你有心理需求或是生活习惯想要改善，但却很难跨出第一步吗？或许可以让 Far Hugs 远距抱抱平台陪你一起面对解决问题。他们新推出的抱抱教练课是一堂以学习为导向的心理服务，透过不同生活情境主题的线上课程，可以带你一步步的厘清解决困扰，包含怎么挥别情绪勒索，从原子习惯出发改善拖延，以及如何在多元性别的世界当中探索等等。而所谓的教练呢，也都是受过心理学训练的专业人士，他们将借由1对1的真人授课，提供你专业的心理建议跟知识，甚至也还有真人小帮手，会先理解你的需求，搭配专业人士特质雷达图来帮你找到最适合的教练。辛苦了你，不妨点击下方连结到官网了解更多的资讯吧。根据统计，全台湾每年违停的举发案件高达了500万件，常年高居违规排行榜的冠军。而这还仅限于有被开单的数量，那些没被举发的黑数恐怕是难以估算。而违停除了会造成车道的缩减，造成拥塞问题之外，更是道路安全的隐形杀手。许多的骑士车辆为了闪避违停，只能够紧急的偏向其他的车道，大大的提高了事故的发生几率。而有些在骑楼违停的车辆，也让行人被迫走上车道，造成了人车争道、险象环生的用路状况。而每隔几个礼拜，我们就会看到因为违规停车造成死亡车祸的新闻事件，而这样的悲剧一再重演，似乎没有改善趋势。究竟是什么原因造就了台湾的违停乱象呢？对此，大家提出了很多不一样的看法。首先，有非常多人认为违停乱象，驾驶本身要负最大的责任。台湾违规停车的罚款通常只有几百元而已，对不少驾驶来说，违停一整天，就算被抓到，也比停在停车场里面更划算，造成了很多驾驶根本没有在怕的。而在罚则没有吓阻力的情况之下，很多人为了贪图方便，觉得违停一下也没有关系，明明不远处就有停车位，大家还是嫌远，不想要走那一小段路。不少网友指出，最常见的就是每天的上下学时段，很多家长开车、骑车接送小孩，虽然隔一段距离就有接送区或是停车位，但大家还是挤在校门口临停接人，造成学校的外面塞成了一团。或者在一些比较热门的餐厅、摊贩附近，大家也是停得乱七八糟，一堆人都觉得说我就买个饮料而已啊，停一下又没有差。有些呢看不下去的人呢，就会去劝说，还会被嫌事多管闲事。所以有很多人觉得台湾违规停车这么多，主要还是因为很多驾驶的素质根本不合格。而第二，有的人认为呢，台湾的违停乱象是因为车辆与停车位的供需失衡。以台湾人口最多的新北市来说，有登记的汽车大约有100万辆，但合法的汽车停车格只有80万格左右。而机车的差距更加悬殊，有登记的机车大约有220万辆，但合法的机车格只有30万格而已，相当于8台机车抢1个位子。也就是说，有大量的汽机车注定没有停车位，变成了违停。而其他的县市也都有类似的情况。那这个供需失衡的问题其实有2个原因，一个是停车位不足，另外一个则是车辆太多。有的人认为停车位不足的部分比较严重，他们抱怨政府单位解决交通问题的手段就是不断的画红线，不断的开罚，根本没有多少停车位可以选择。虽然政府有在增设停车场但增加的速度太慢，满足不了大家的需求。还有很多的马路也都被外推的骑楼违建呢给霸占了，驾驶们找不到停车位，只能够选择违停，其实也无可奈何。而另外
一方面，停车位不足的问题追根究底也与道路规划息息相关。在台湾有很多地方的这个住宅区啊、商业区混合，却又缺乏了整体的道路规划。举个例子很多商家每天都有收货跟送货的需求，需要一个卸货区来停靠货车，但台湾大部分的马路都没有这样子的规划，很多的货车只能够违规临停或是并排停车，造成了不小的危机。而许多密集老旧的住宅区呢，也严重的缺乏了合法的停车空间，让违停的状况一再的发生。那延续刚刚的讨论，另外一群人认为要解决违停问题，汽机车的总量管制比较重要。他们觉得汽机车之所以会这么多，主要是因为政府没有对于驾照或是牌照设下足够的门槛。台湾的驾照很好考，车子也很好买，于是汽机车被无限制的释出到了马路上面，造成了车辆与停车位的僧多粥少，而一堆车呢都没有位置停。而提到这个问题时呢，大家也很常拿国外的案例做比较，像是在日本驾照非常难考，以机车驾照来说，如果没有去个驾训班，平均呢需要15次左右才能够通过。而在购买小客车时呢，也要遵守车库法，需要附上你有租用啊，或是购买停车位的证明才可以买车，避免大家买了车却又没有地方停。那有了这些限制日本的汽机车总数才不至于会过度的失控。而很多人认为，台湾就是因为这方面的规定不够严格，才让停车位的供需如此的失衡。最后，很多人抱怨违停会这么的常见，警方也要负很大一部分责任。有的时候一整排都在违停，但警察呢，他经过却视若无睹。有的时候打电话请警察开单，想要给违停的人一点教训，但警察到场之后，简单的劝说个几句就放驾驶走了。不少人认为就是因为警方长期的纵容，才会养出了一群不守法的驾驶。但很多的警察其实也有苦难言。有警察表示呢，他们在开单的时候，常常被不满的驾驶投诉态度不佳，或是跑来派出所大吵大闹，要求撤销罚单。有的人甚至会找民代施压，跟远警抱怨景气不好，不要为难民众，不要这么的不通人情，让警察的压力都很大。像是前一阵子呢，台中就有一位远警因为开了太多单，屡屡被民众投诉态度不佳，而长官呢疑似因为这样子的原因就把他调离了单位。另外，我们也很常在各种地方听到很多民代向警方关切的例子，所以第一线的远警们呢，其实面临了开单被骂，不开单也被骂的无奈，也让公权力难以发挥作用。为了解决违停乱象，这几年政府其实有陆续的尝试一些方法，像是有越来越多县市开始强调使用者付费，逐步的实施路边停车全面收费的政策。只要你有停车就要缴钱，借此提高停车位的周转率，避免有人长期的霸占停车位。不少的地方政府呢，则是开始推动科技执法，在主要的路段安装自动照相机，车辆只要违停超过3分钟就会取缔，将资料传送给交通大队进行开罚。这样做可以减少警力的消耗，更可以24小时全天候的防止违停。那这样看来，台湾的违停问题有解了吗？根据地方政府的说法，目前这些方法都成效超赞。像是台北市在全面实施了路边停车格收费之后呢，整体停车周转率呢提升了2.6倍，释出了不少长期被霸占的停车位。而像是新北市板桥车站在实施了科技执法之后，每天的违规件数也比之前减少了96%，显示科技执法非常的有效。目前看起来呢，各县市都收到了不错的效果，预计未来还会往这个方向推动。但也有网友表示这些方案还是治标不治本。以科技执法来说，车辆比停车位多的状况依然存在，道路规划也还是没有改善。在根本问题没有解决之前呢，政府就决定严格取缔，其实跟抢钱没有两样。除了特定路段表面上面有变好之外，其他地方的违停还是很严重，所以他们希望政府先从根本解决停车需求，再来讨论取缔的事情。而最近的修法更让不少人质疑，政府真的有心解决违停的问题吗？今年的4月底开始，政府实施了新的检举规定，未来包含在这红黄线还有斑马线或者人行道上面违规停车，民众都不能够自行检举。政府表示，这样子的规定主要是因为之前有民众不断的恶意检举，造成了不少民怨，也让警力负荷过大，才会实施这样子的改变。警方初步估计，原本每年约有5到600万个违停的案件，预计在新制度上路之后呢，将会减少将近200万件的检举案，大幅的降低了警方的业务量。但虽然交通部表示，大家以后看到违停还是可以打110请远警到场处理，但不少人认为通知远警呢到场耗时耗力，门槛太高，大家通常会懒得通报。而且警察到场之后呢，大多是劝导，也不会直接开单，导致取缔不彰，进而让更多人存有侥幸的心态。
而另外，既然警方呢都是要到现场才能够处理违停，那同样会造成警力的消耗，未必能够减轻远警的压力。这样子的修法呢，根本是本末倒置的。对民众来讲呢，检举违停已经是其他守法的用路人少数能够救济自己的手段了。所以大家担心，如果连这个方法都被剥夺，那么违停问题将会更加的肆无忌惮。不少网友都表示，在新制上路之后，各地的违停状况似乎都比以前更加的严重。如果还是没有改善，台湾恐怕会进入大违停时代。在查资料的过程当中，我们原本很希望可以找到违停问题的解方，但越查越多，我们开始发现每个方案背后其实都有更大的困难需要解决。举例来说，如果我们希望像日本一样从源头控制汽机车的总量，可能就要思考我们的大众运输有像日本一样方便吗？如果不让大家买车，要如何解决这么多人的通勤需求？如果希望提升驾驶素质，那么我们是否要提高考照难度，或者要如何让所有的驾驶人都愿意配合定期回去受训呢？而如果希望警察加强取缔违停，那么我们该如何去补足警方的人力缺口？如何让第一线的员警可以安心的执法，不用烦恼开单之后被民众投诉，或是被民代施压呢？当然，如果下定决心要解决问题，这些困难或许都有机会克服。但如果在乎这件事情的人不够多，没有凝聚成足够强大的民意，政府或是民意代表们也可能不太愿意冒着流失选票的风险去执行这些不太讨好的政策了吧。好的，违停的议题有些复杂因为篇幅跟时间有限，我们这集就先讨论到这里。我们有把不错的案例放在延伸阅读，也欢迎大家留言讨论你的看法。那今天就先到这边了。对于违停乱象，你认为最好的解决方式是什么呢？严格的总量管制提高买车的门槛 ；B 增设停车位，满足过剩的停车需求 ；C 调整考照难度，提升驾驶的素质；D 加强执法力道，全面取缔违停。依其他留言告诉我们吧。最后，如果你喜欢今天的影片，欢迎分享出去，让更多人来讨论台湾的违停乱象。此外呢，也可以点击这个地方看看检举魔人以及道路平权。那么今天的这一期就到这边告一段落，我们就明晚再见喽。